欢迎收听《凡人修仙传》第367回。韩立见杜东老老实实的跟着一干弟子出了石林，又走出了洞窟，并没有什么异动，不禁暗自冷笑了一声。他也不动声色的跟着众人一起行动。既然连杜东这个心怀不轨之人都沉着至此，那他又何必着急呢？不过外面发生的事情，难道真的和这杜东有关？这时间也未免太恰到好处了吧。杜东在此地还和外面之人有联系不成？韩立心里头还真是有点淡淡的疑惑。片刻之后，十名弟子被黄衣修士东转西拐的一大圈，被送进了一间特别大的石室中，随后嘱咐了几句，人就匆匆离去，显然呢是打算出去助阵。这个时候远处的爆裂声更大了一些，地面呢也晃动得越发厉害，仿佛外面正陷入了苦战之中。这些年轻弟子虽然说有些忐忑不安，但一见黄衣修士离开，就不觉得按门派分成了数堆，低声的议论了起来。韩立、杜东、木姓女子和孙火四个人也自然的站到了一起。哎，真没想到古剑门的白师叔竟是正道盟的奸细，亏我以前还觉得他也是散修出身的结丹修士，对他还敬仰得很呢。孙火这句话似乎闷在心底好长时间了。孙师弟，你真以为散修那么容易结丹吗？没有大一点的家族在背后支持，有几个人有机缘进入结丹期的呀？倒是孙师弟是货真价实的散修出身，听说有不少家族已经有意想招师弟入赘，师弟不如挑选一个加入即可，以后在修炼上自然会获得许多的帮助的。木姓女子冷冷的望了青年一眼，毫无感情的说道：“孙某还真不相信，修士非得有家族才能结丹。在下不才，倒也不屑入赘什么家族。”然而他说完了，下意识的瞅了几眼冷艳女子的美貌容颜，这眼睛里边流露出一丝热切之色。但是这位穆师叔似乎对此毫不感觉，并没有再接口说什么。哎，不过这位白师叔说起来也是一位可怜之人呐。杜东竟突然在一旁开口：“可怜？哎，杜师侄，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呀？”孙火闻言不禁一愣，面带一丝疑色。穆师叔明眸中青光流动，同样面带惊讶之色的望向了杜东。杜东闻言一笑，一反平常憨厚模样，没理会两人，反而目光一转，忽然冲韩立阴阴的问道：“韩师弟，你认为杜某说的有没有道理啊？”“不知道，在下对这位白师叔了解不多，怎好妄加评价呀？”韩立见对方把这话头直接指向了自己，丝毫惊慌之色也没有，神色不变的回答：“是吗？可我怎么觉得……杜师侄，你太放肆了吧，没听到我问你话吗？”杜东还想再说些什么的时候，一旁的孙火见这位师侄竟不理会他的问话，不由得有些恼了。
你说话这么大声干什么？我又不是没长耳朵，你的问话我自然听到了，但是我实在没有兴趣回答这种废话。杜东斜瞅了青莲一眼，目中寒芒一闪，忽然脸露狰狞之色地说道：什么？你到底是什么人？牧师叔终于发现了不对劲儿，脸一沉之下，这手悄悄地按在了储物袋上。其他两派弟子这个时候也发现了他们的异常，都有些惊讶地望了过来。魔道千幻宗的嫡传弟子，这个答案两位师侄是否满意啊？忽然一声男子的话语从屋外冷冷的传来，接着砰一声巨响，净室大门瞬间裂成了数块碎石，四散击射。室内弟子个个心里大惊啊，急忙纷纷掏出法器，全做出了警惕之态。一个熟悉的男子身影出现在了碎门处。白师叔，一名古剑门的弟子一见此人，不禁脱口大叫，随后脸色巨变，满脸的难以置信之色呀。这其他弟子一见这蓦然出现的青袍儒生，同样的目瞪口呆，手足无措。他们这些人可是亲眼看到当初此人被制住然后被收禁的，这如今怎么会出现在此地呢？而且看对方神采奕奕的样子，哪有丝毫法力受禁制的样子呢？怎么才来？若是再不出现的话，我们就先行动了。杜东一见白修士出现，却毫无意外，反而冷冷的质问：哼，你怎么知道那老怪物剑丝的厉害？虽然早就有了准备，但当时真被制住了，要不是你们再三保证对方心有忌惮，绝不会伤我性命，你以为我会和你们合作吗？这白修士也是很不客气。我们也没有想到竟是这老怪物亲自出马，哎，不过这一切都和预料的差不多。焚石叔和贵阁的秦前辈应该能为我们争取足够的时间。一听两人的一问一答，其他年轻弟子虽然不知道出了什么事情，但也知道这事儿不妙了。一名古剑门的弟子倒也机灵，当即化为一道红光，玉器向石门方向冲去，打算是夺路而逃。但是这名弟子才一飞过白修士身旁，儒生脸上杀气一生，刺目白光一闪即逝啊，接着惨叫声响起，弟子和法器瞬间就被斩成了两截，此时扑通一声跌落到地上。一见刚刚还在一起的同事弟子，这转眼间就惨遭毒手，其他修士脸色煞白，五颜六色的护罩和防御法器纷纷放出，大部分人死死盯着儒生，不敢移开片刻。一时之间，再也没有人敢轻举妄动。牧师叔神色大变，一下子远离开杜东，放出了自己的丝带法器护住全身。至于那孙火，则在儒生出现的瞬间，人就悄然后退几步。目光呢，在儒生和杜东之间转动个不停，脸色难看之极呀。韩立无声无息的滑移到静室一角，目光闪烁不定的望着这一切，不知道在想一些什么。就在这个时候，杜东忽然身上气势狂涨，整个人黑光照体，面孔脖子浮现出丝丝的黑色符文。然后人就在光芒中体型暴涨，猛然化身成一个身高两丈的巨汉，面目狰狞，两眼碧绿，修为一下子涨到了
结丹中期的水准。好，要论藏匿变幻的功法，千幻宗在天南说第二，绝对没人敢说第一了。大罗千幻诀的确名不虚传，不愧为贵宗的镇派法诀。白修士这一看杜东这般惊人的变化，不禁高兴的拍掌大笑。哼，杜东变化成的巨汉冷哼了一声，没有接口，反而目光阴森的在其他人身上一扫，重新落到了韩立的身上，脸上一丝厉色闪过呀。嗖，扑通，两声接连响起，室内修士只见巨汉是身形一晃，一阵狂风之后就栖身到有光照护身的韩立身边，接着毫不客气的一抬手，瞬间击碎了光照，单手快似闪电的插进了韩立胸腔中，然后一缩，掏出了一颗鲜血淋淋的红心出来，韩立的尸体扑通一声栽倒在地。啊！其他弟子看到这么血腥的场面，都惊叫了一声啊，以为对方终于要大开杀戒，而个个是心惊胆颤呀。嗯，这么顺利的击毙了对方，巨汉却面露一丝古怪之色，仿佛有些不太相信对方如此轻易的就被他打死了。他眉头一皱之下，看了看手上的红心，上面还有一些余温存在，他的确是击毙了对方啊。你在干什么？这里的弟子不是想杀就杀的，有几个颇有些来头，其中一个人是那天恨老怪物的嫡亲后人，不要胡乱出手。儒生一见杜东暴然出手，大惊失色。哼，你能杀一个人，我为什么不能杀？再说了，这小子有些古怪的，自然咱们要先下手为强了。天恨老怪物的后人绝不会是此人，这个人是和我一样的刚入门的弟子。杜东淡淡说道，随后将手中之物扔在了地上。你心里有数就好，虽然不知道天恨老怪后人是男是女，入的是哪一派，但是那天恨老怪神通广大，三派为了和他巴结上，肯定会让他的后人入选十名弟子的，好有着清灵洗目的机会，要是真的误伤了此人，那麻烦可就大喽。至于我杀的那个人，自然也是熟知根底的，绝不是老怪的后人。儒生神色一缓之下，仍然有几分凝重的说道：好了，剩下之人我不会随便动手了，不过当然也不能让他们随便的捣乱，就让他们好好的躺一会儿吧。说到这里，杜东就滴溜溜的在原地一转身，身上黑芒突然间是狂吐飞卷呐，遮天蔽日，将整个静室都照在了里边。而其他的修士听到他们前面的对话，正心里一松之际，就被这些黑光瞬间罩住，顿时一个个头晕目眩，人事不知啊。望着室内众弟子全都昏迷不醒的样子，儒生点了点头，面露一丝满意之色。走吧，别再耽搁下去了。行，我知道了。二人一说一答之间，立刻大步向门外走去。不过当杜东走到门口的时候，心中略微有一些不安，不觉得又看了眼被他开膛破心的尸体一眼，见韩立躺在血泊之中一动不动，早已经死得不能再死的模样，他不禁哑然一笑，觉得自己疑神疑鬼了，就安心的随儒生离去。畅听网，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
你的畅听别样精彩，3w.听85.com。二人一走，这静室自然是鸦雀无声啊。但是片刻之后，屋子里边却蓦然响起了年轻女子悦耳的声音：“韩兄，我这天湖迷灵大法是不是在那大罗千幻诀之上啊？那个人修为不弱，但却连杀死的是否真人都不自知，真是好笑啊。”随着女子的话语，原先躺在血泊中的韩立尸体冒出淡淡的白光，然后化为了一团银芒，凝聚成了一只尺许大小的雪白小狐，正摇头晃脑地说道：“的确不错，但是你明明是前身银狼一族，但竟然精通狐族的法术，这真是一个艺术啊。不过这也是他二人修为并不太高的缘故，若是修炼到了结丹后期，恐怕就无法如此轻易的欺瞒过去。而且大罗千幻诀也真是不同凡响，最起码此人的掩饰修为的时候，连我都无法判断出对方真正的修为。”韩立的声音呢，从白狐身后数尺的墙壁上悠悠传来，然后黄光一闪，他手持狼首玉如意从石墙中浮现出来。不知道什么时候啊，韩立竟悄然地潜入了这此墙中，静室内留下的韩立竟然是银月借用白狐之躯幻化出来的替身。虽然这化身之术不能持久，但应付一时半刻和两名修为不太高的结丹修士倒也没有什么可困难的。这功法真有如此厉害，不是被韩兄一眼就看出不妥了吗？银月还有一些不太服气，撇撇嘴说道：“我修炼过大眼诀，单以神识而论，就和元婴初期修士差不了多少了。若是这样，还无法发现对方的不妥，那这法诀在隐匿藏形上就不是天南第一，而是天下第一了。”白狐听了这话，歪了歪毛茸茸的小脑袋，并没有再反驳什么。韩立几步走到了屋子中间，目光一转之下，其他人昏迷不醒，尽收眼底，但目光闪动之后，最终落到了那黑衣青年孟迪身上。小狐似乎看出了韩立的想法，几个蹦跳之后落到了青年身上，将他腰间储物袋毫不客气的一把拽下，然后飞快的窜回了韩立身边，乖巧的递了过去。韩立微微一笑，没有客气的接过储物袋，接着神识一扫之下，就将那装着定灵丹的玉盒摸了出来，随后又将袋子漫不经心的扔回到青年身上。反正此物已经对对方的修为没有什么作用了，他自然毫不客气的把它笑纳。走吧，那两个人应该到了灵眼之术的洞窟中，我们也应该过去看一下啊。韩立将盒子收好之后，一摸下巴轻声召唤道，然后大袖将白狐一裹，化为了一道青红，从镜室内飞射而出。这个时候外面的爆裂声仍然是连绵不绝呀，一刻都没有停下来的意思。韩立听了几声之后，就眼中一丝疑色闪过，不再理会。等韩立到了洞窟外的时候，石门大场禁制全无，那两个人呢已经进去了，而且里边这个时候正隐隐的传来惊怒的话语声：“魏兄，我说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事到临头了，你竟然突然反悔了？你难道忘了宗主当年对你的大恩大德吗？还是真在洛云宗待了这几年，忘了自己天煞宗弟子的身份？”这是杜东气恼至极的喝骂之声。韩立听到这里心里一动，正想再过去的时候，忽然间神色一变，蓦然
从原地消失不见了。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368回。